把笔抠了。我们的芒果已经在开始烂了。你管这个就在开始啊？等下烂结束了，好不好？烂的，拐得到，测不到好的出来了咋办？好的越少，卖得越快哦。哎呦我的妈！这是非常好的一个事情。哎，你这个思维我发现挺敏捷的。思维不敏捷能当上老板吗？哎，没得啥子没得，那么不是，只有芒果，哈哈，只有芒果，4块钱今天抬价，啊，这烧得好的了。那这里有一袋添下的，你检查一下啊。这的了，还可以再添点了，有了，够了啊，够了。让看到都够了，看着难吃点要饭。这里11块，但是这些11块的是。你买这些嘛都是给你测好的啊，放心，这回肉芒果味道好，表面上看到烂了，4块钱的话便宜的，但确实也烂了。好，来一下，给你们下起来的。好，要得。你能够清仓的吧？今天必须清仓。弄到鱼啊，要下班了不得？那姐，你得开些啥子玩笑？啊，才上班你就开始想到下班，下雨难道能阻挡我们赚钱发财吗？真的是。难道不能吗？以后再下雨嘛，你就假装没下雨，啊就完了。不要在乎这些天气情况，不要被外界环境所影响。那下不下雨我们一样的卖，就算没得顾客，我们可以假装顾客很多，是不是嘛？狂憋的心眼啊！处理了，芒果通通都处理了，绝不是因为芒果烂了，主要是因为下雨了。啊，抓紧赶紧好，芒果通通都处理了。买吗？是咋买10味袋随便挑，敲脑袋拿脑袋，4斤重。平时卖5块钱，今天4块钱都不到了，真的是处理了，下雨了啊！有烂那个？那的全部材料在这，你看像这种品质都不卖了，这才全是好的，你挑的嘛。来嘛，好吃的放心，不会说弄到的鱼能买1袋是1袋。是。你没带伞哈？没带伞，你没带吗？没带。但是我赚的钱是高兴的嘛，明年鱼我原花钱你以为不敢钱？是这是。哎，你付多了。我再拿1袋，想的是。哦，我看到你收30。哦，那我们太好了嘛。你给的好的过后。啊，要不是你，我都要想收摊了。说老实话，硬是没人买的，小鱼。慢走。下次要来。看到没？卖脱2袋，小伙子，你还是测哈是有点功劳。我就说，平时买的慢，就是因为你销售总监不行。你看我亲自在那儿卖，好快嘛！15块钱4斤啊15块一袋有4斤啊，4块钱你都没投到，来妹，师傅，来你尝一下，好吃你再买。品质鲜，安逸的。现尝现花的好吃再买啊。那么这一你尝哈嘛，尝一口，泡得很的，你就尝这个，你就尝着，才花的现尝现花的，所以只要你买客的哪一个挨到这味道不一样，哪管我退你，马上原封不动退你钱，1分钱不要你的，各自放1000块钱这味道这块。这是垃圾。我们专门做芒果生意，经常拖芒果。这是垃圾桶，全部都不要，你看嘛，我们这种平时都不要了，都不卖给你们了啊，太消息很。做水果生意嘛，要不要？有点风险是正常的。你这弄多小我1袋是不够吃哦，不够吃的1袋，脏都不够吃，味道好。啊，我们吃小香嘛，一口气吃个6、7个，轻轻松松。平时我不是年轻，是因为味道原因啊。10天2袋，哎呀，加油！再小鱼都卖得脱，不错。这口袋直接整个大臭饼10块钱一盒，这口袋是大好不好那种啊，烂也没有烂，但是又不好。只能说是大特价了，哪个买得到？芒果便宜，芒果15一袋，走过路过真的不要错过啊！这种机会真不多，抢这大口袋10块钱，仅仅只需10块钱啊，买不了吃亏，买不了上当，一把烟钱都不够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激情点啊！再大的鱼都阻挡不了我们赚钱，还是那句话。来芒果好得很哟，15一袋，今天大特价来尝一下看一下嘛，不得骗人，中国人不骗中国人，哎。瞧得起不嘛？你来，90弄一袋10块的。我们再来第2盘吧哈。就是按照你表面上看的一模一样的，不好的全部都在这个兜头头，你看嘛。这个兜头头其实有些都是可以吃的，但是我不忍心卖给你们啊。没事的，一会儿我收。哎，不想看了，都是那么回事。我们不可能，都是有点。不可能会说把好的那块平面上，烂了块底下，都是一个货。啊，就随便吃。
嘛。啊，那他说是你中间，我们公司的二把手啊，年纪轻轻的，你是大把手大手，我一把手的嘛。一把手。啊我们公司，PUA。见下了，然后总共就这2把手，我排第2。不然还有不在的呀？你不能啥子都往外面说，你要给人的印象就是我们公司非常大，人很多那种感觉。虽然平时就只有我们2个，是不是嘛？随时注意公司形象。甜啊，真的甜啊！要吃快点哦，吃慢了些就可惜喽。哎呦，这雨真的是越来越大了哒！弄到鱼感冒了，公司报销呗？开玩笑，就现在我们公司的势力来说嘛，还不允许员工感冒。那还不收摊啊？收了嘛，收了嘛。啊，我也害怕感冒，主要是赶紧。只要这些蒙过哈，明天再能坚持一天，我就喊他们一声大哥啊！啊，明天再坚持一天，我一定可以卖完，加油！